Hello，伙伴们好。最近呢也其实有在买书啊，然后这是我新录的一个经文编的稿本啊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啊，是农耕先生集的，然后他已经出了比较多的一个款式啊，这个第一版、第二版、第三版。第四版啊，出到第四版，这个是比较常见的啊，这个版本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前言我们就不看了，后面的看一下内页吧。啊，它是就是以这个亲手书写的一个影印啊，可以看一下。基本上内容就是这样子的，如果你要拿它当一本字典用的话，也可以，当这个收着啊，猎奇的看也不错，因为我是猎奇买的，我没有买过第四版的这一个经文编，我是买了这个经文编著，我是买了这一本的，哎呀，反了。这一本啊，经文编著，因为他们说有人经文编著以后就不需要再去买这个经文编了，因为内容都差不多嘛。然后他这里的话还有这些注释什么的啊，字义什么的啊，都挺好的。然后有不同的地方呢，就是除了这种应该是手写的以外，还有这种剪下来贴上去的这一个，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个查的话也比较方便嘛。查的话是前面还是后面？啊，在前面啊，这个是，也是繁体的，不是简体的，也有拼音的啊，也可以查啊。这个，购买的话就见仁见智啊，比如说像这个和啊，它既有这种手写感，应该也有这种简表。这个呢，就是直接都是，农耕先生手写出来的啊，都手写出来的。内容的话，基本上是这个样子啊，都是全都是手写的。然后呢，有一些比如说这些不对的地方，可能划掉啊，或者是怎么样的啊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因为。给的图他们比较少嘛，所以说我也就是猎奇的啊，买一本看一看。如果说大家对这种手写的不感冒的话，还是建议买这个，就是第四版这个嘛，因为这个没有，这个有一直在卖啊，第四版的这个经文编啊。然后如果说，对这种就是古籍的手写感的这种比较感兴趣的，可以看一下。我就是猎奇的心态买的，当然，这个初版跟第四版应该也有很大的不同啊。比如说，像这些内容，可能后面有经过专家的再三的去斟酌，可能有一些存疑的啊，或怎么样的删减掉了，也肯定是有的啊，毕竟。他们不可能说还是按原样的出的吧？我觉得是这样，所以可能买第四版会比较的更准确一点啊。买稿本这一个呢，可能毕竟是一人之力嘛，毕竟是农耕先生一个人，就可能也会出现别的那个，比如说像这个第三版有一个教本的书影。然后的话，这里还有一个剪贴的一个书印，那说明它肯定有过改动啊。就像我们刚刚看的这个经文编注一样，它这里不是也有这种剪贴的嘛？啊，基本上是这样。如果猎奇的话，买这一个也没什么，大家看一下。
印刷的字量呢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，看得清啊，看得清楚啊，没有说什么糊的啊或者怎么样子的，毕竟是算是一本工具书嘛。然后它这里呢也有这个可以查的，就是检字表啊，它也是繁体的。那基本上这本书就看到这里啦，看看自己感不感兴趣吧。我是感觉我有点猎奇的太过了啊，其实我买这个第四版也不错。好了，那视频就到这里咯，拜拜。